他等了他10年，每一天都站在那座橋邊。可是他其實回來過，就在他看不見的地方。他站在橋前，看了他很久，然後轉身走了。很久以前，小鎮不大，有一條河，河上有一座橋。他第一次見到他，就是在那座橋上。那年他16歲，他穿着一身舊衣，背著書，站在橋上看水。他走過去時，他剛好抬頭，那一眼，他記了一輩子。後來，他們常常在橋上見面，有時候不說話，有時候只是一起看水。他會給他寫字，他會給他帶點心。小鎮的人都知道，他們遲早會在一起。有一天，他對他說：等我去遠方闖一闖，回來就娶你。他沒有猶豫，只是點頭。我等你。他離開的那天，下着雨，就在那座橋上。他把一條紅繩繫在他手上，別丟，我會等你。他走了。第一個月，他每天都去橋邊。第二個月也一樣。1年、2年、3年，他沒有回來。鎮上開始有人說，他不會回來了。外面那麼好，他早忘了你。他不信。他說，他答應過我。第10年，有人說在外地見過他。他終於笑了。那天，他比任何時候都早去橋邊。就在那一天，他真的回來了。他走到橋前，看見他。他站在橋那頭，穿着素衣，很瘦，還在等。可是他沒有走過去，因為他已經不是當年的他了。這些年他過得不好，受過傷，也失去過很多。他甚至已經娶過一個人，那個人已經不在了。可他知道，他回不去了。有些人不是沒愛過，是愛過之後不敢再靠近。他在橋這頭看着他，他在橋那頭看着遠方。他知道，只要走過去，一切都可以重新開始。
但他沒有，因為他怕自己不配，所以他轉身了，沒有叫他，沒有告訴他，甚至沒有留下任何痕跡。他還在等，每一年，每一天，有人問他，如果他不回來呢？他笑了，說了一句話，那我就等一輩子。枯藤老樹昏啦，小橋流水人家，古道西風瘦馬，夕陽西下，斷腸的人，一個在橋這頭，一個在天涯。